一吹风就感冒咳嗽，简单2味药调理，成本只需几块钱。吹点凉风就感冒咳嗽，动不动还咳痰，痰液也是色白清晰量多。平时也觉得胸口闷闷的，走几步路还容易出汗气喘，这些多是你肺气不足的表现。今天教你简单2味药煮水，取桔梗5克、黄芪10克，一起煮水20分钟，每天喝1杯。黄芪补肺脾之气，益气固表；桔梗又能开宣肺气，消痰止嗽。这2味药一起能共同补肺益气、宣肺止咳，适合肺气虚、经常咳嗽、咳白痰的人。你学会了吗？